大家好，再录第二个视频，录第二个视频呢，这个就跟这个 inspection 就没关系了，就是又回到咱们这个空调的话题了。还是如果要是说大家就是想加入这个群的话呢，就是 CH1982W，这是我们的一个管理员吧，他也是群主，你就去加他就好了。我对这方面呢不太熟悉。咱们这个话题呢，就说一个话术，这个话术呢，在这个你维修空调中，或者是你是一个中介呢，是比较有用的。这个事情呢，我亲身经历碰到过2回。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说，当你修好了空调，或者是这个空调，说是修好了，很久没有转了，然后这个 agent 带着客人又去检查这个空调，哎，到底这个修好没修好？打开了以后，这个温度降不下来。OK， 咱们就说这个问题。在一个这个空调在降温的过程中呢，除了降低这个温度之外呢，还降低什么呢？降低湿度，对吧？大家就是说，湿度是都基本上，你要是搞空调的话，你都大概知道这么个理论，就是相对湿度，湿度是不是绝对的？它是一个相对的一个指数。当这个温度下降的时候呢，湿度的就相对来说就会变高。这个概念呢，你要是反过来理解的话呢，就更容易理解。就是说，在冬天你把暖气打开，你就觉得没有那么潮湿，就比较暖和了，对吧？你要是越冷的话，你越感觉哎呀越潮湿，身体上的不舒服，因为你湿度高了，你身体这个汗就不容易蒸发出去。就是反过来大家都理解。那我们就是说这个现象就是这样。当你这个空调很久没有开的，你空调坏了，你去修好了，折腾了1天，或者是折腾了6个小时之后呢，它这个当空调冷风吹出来以后呢，它首先呢是把空气中的水蒸气凝结成水排掉。当湿度低于100%的时候呢，它开始继续降温，温度降完1点以后，湿度又饱和了以后呢，又开始呢就是把空气中的这个水凝结成液态的，把它从空调的这个 condensation drain 里头呢排掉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阶梯过程，你这个温度下降1点，然后呢温度就不再下降了。然后就是这个温度不再下降，空调一直转，干什么了？是把空气中的水蒸气凝结成液态的水，然后再下降1个梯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阶梯，这种就是像楼梯一样这种，这只是想象啊，这举个例子。而且呢，你会发现它这个温度停止下降的过程呢是比较长的。为什么呢？很简单。水变成水蒸气都需要多少卡路里？这个具体的我不知道了，我就知道1克水，变成水温提高1度的话呢，可能需要1卡的热量。假如说1焦耳吧，当这个水同样1克由液态全部蒸发成气态，它需要很多，是你这个温度升高的好多倍的能量。所以呢，你会发现，如果一个房子空调没有打开了很长时间，你打开空调，这个空气中的水凝结完了以后，温度继续下降的时候，你要等待非常长的时间。所以这个概念呢是比较重要。为什么呢？很简单，你去修一个空调，我们空调师傅这个现在群里头有很多这个修空调的，就相互交流各种经验。你去修一个空调，这空调可能坏了1-2天了，一般至少坏了1天吧。你因为现在都很忙嘛，你去修完以后呢，机器也转了，钱你也收了，你到那个出风口告诉客人感觉到冷风出来了，你拿着钱走了。2个小时之后，你的客人给你打电话了，你这个修的怎么回事？修完以后我这个温度怎么降不下来啊？我原来那个空调对吧？空调不转了，比如说空调这个我家里人出去了，空调78度我给它关了，等我回来以后呢，
很快打开空调以后，很快就到76度了。怎么你来修完以后，我等了2个小时，你走了之后，到现在这个，你看外面的温度是80度，想降到78度就降不下来，很有可能就是这种原因。你这个房子已经有24小时没有开过空调了，你的木头、你的家具、地毯，所有的东西，这个温度里面的这个能量都是在跟外面已经平衡好，都是80度，你要把它降到78度，这是一个，这里有很多的这个温度你要降下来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水蒸气的问题。它这个房子如果往往这个空调坏了以后，人们第一个反应什么？开窗户通风啊。你潮湿的水蒸气呢进来之后呢，你再想打开空调，跟你完全密闭的环境，对吧？你本来这个温度已经温度降到78度，慢慢的回升到80度之后呢，你重新再打开，你这里头的湿度没有那么多，所以呢，你可以跟客人这样说，就是说，你这个机器呢，从坏了到我修的时候，已经有24个小时或者有多长时间，都没有开机了。那房间里头的这些热量呢，在你的家具、在墙这些热量都要算数的。这不是说你吹冷风，只是空气中，你这个木头里头这也有温度啊，对吧？也有热量。第二个呢，就是空气中的水蒸气，空调坏了以后，你开窗啊、开门、开窗透气降温的时候，有大量的水蒸气会进来。当你打开空调的时候呢，这个水蒸气要把它凝结成水，空调需要做很多的功。当你这个空调一旦温度降下来之后，下一次的话，或者是过几个小时再开机的话呢，就会好很多。这是我亲身经历的。这个问题，就是客人打电话说，哎，你修的空调，哎，为什么这个原来你确实修好了，也有冷风出来，但是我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这个降温2个小时还没有凉下来，那是很久以前的事情。还有一个也是同样的问题，但是发生在一个 agent 身上，是我做了房屋检查之后呢，有一个空调坏了以后呢，卖房子的人呢把这个空调修好了，收据什么都给人家了。当你过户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个时候呢，那可不是1天不开空调，那好几天不开这个空调。你想想，水电煤气都要过户，用不同的名字，加上搬完家之后可能有1个星期都没有住人了，这个 agent 就说，这个已经给你修好了，咱们过去检查检查，打开空调。他跟我碰到的是同样的问题，给我打电话，机器转，有冷风出来，但是呢，我们从进来到现在已经有1个多小时了，这个房间里的空气就根本降不下来，温度就降不下来，有冷风，那就是这种情况。后来呢，我就是说，第一个呢就是给他解释了一下，第二个呢就是说，你要愿意再等，你再等一段时间，或者是你这个空调就这么开着，你也不用开的特别低，你定个76度差不多，你明天再看，明天来了以后温度是76度，你关到你把它等到78度再降下来，或者你从76度再往下降2度，你会发现这个速度呢就快得多。后来呢就再也没有打电话，我相信呢他就是确实是修好了，好吧，这就是给大家这么一个概念。到了夏天了，大家修空调的时候呢，有可能客人会抱怨，就是说你修好了的空调，机器也确实转，但是呢，他们就认为这个制冷的效率没有原来那么高了。其实这是完全不同的一个概念，很有可能是那个房子里面的这个湿度比原来大得多，你的空调呢需要工作更长的时间，才能跟原来达到的效果一样。